今天我们来聊聊一个看似平凡却蕴藏神奇力量的养生秘方。您能想象吗？每天早晨空腹喝上一杯蜂蜜，加一点这个的水，居然能带来如此多的好处。别小看这杯甜甜的饮品，它的威力可能远超你的想象。体内的发炎反应得到舒缓，顽固的咳嗽慢慢止住，甚至连缠绕多时的失眠问题也奇迹般的改善了。这听起来像不像古老的传说？在正式揭开答案之前，我先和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有一位邻居张伯伯，今年75岁，精神矍铄，几乎很少生病。我好奇请教他的养生秘诀，他笑着摆摆手说，其实也没啥，每天早上喝杯蜂蜜加肉桂粉的温开水，我已经坚持了20多年。原来张伯伯年轻时身体并不算很好，关节疼痛、咳嗽和失眠这些问题一直困扰着他。后来偶然听人提起蜂蜜加肉桂的偏方，他抱着试试看的态度，开始每天早上空腹饮用。一开始并没有特别明显的变化，但他相信养生重在恒心，就一直坚持下去。喝了几个月后，他发现早年老伤引起的关节痛发作得没那么频繁了，整个冬天也很少咳嗽感冒，夜里的睡眠质量更是逐渐改善。就这样一晃20年，如今张伯伯步履轻快，面色红润。他感慨地说，这一切都要归功于每天清晨那杯寻常的蜂蜜肉桂水。张伯伯的故事让我对蜂蜜加肉桂的神奇功效充满了好奇，也促使我想要深入探究其中的奥秘。现在就让我们一起来揭开这个秘方背后的奥秘，看看为什么蜂蜜加上一点肉桂真的能够让发炎、咳嗽、失眠统统远离我们呢？首先，我们得从主角之一蜂蜜开始说起。蜂蜜是大自然献给人类的甜蜜礼物，自古以来就是食疗和药用的宝贝。翻开古代医书，蜂蜜的身影随处可见。早在2000多年前，《神农本草经》就将蜂蜜列为上品，认为它性平味甘，能入心、脾、肺、胃、大肠5经，具有补中益气、润肺止咳、调和百药的功效。明代李时珍在《本草纲目》中也赞誉蜂蜜有5大功效：生服清热，熟服补中，能解毒、润燥、止痛、调和诸药，是强身健体、延年益寿的佳品。这些古人的描述或许听起来有些玄妙，但现代科学研究正在为他们提供佐证。科学家发现，蜂蜜中含有超过150种对健康有益的物质，包括维生素 B 群、维生素 C、各种矿物质、锌、铁、钾、钙、氨基酸和抗氧化的多酚化合物等等。难怪人们说蜂蜜是天然的营养库。蜂蜜不仅营养丰富，还有极强的天然防腐能力。据说古埃及人除了将蜂蜜作为供奉神明的佳品，还常用蜂蜜来涂抹保存食品和制作木乃伊的防腐剂。考古学家甚至在古墓中发现了几罐密封良好的蜂蜜，历经2-3千年竟然没有腐败变质。这些蜂蜜至今仍散发着香甜气味，据说还能食用呢。这正是蜂蜜强大抗菌防腐性的最佳证明。早晨喝一杯温暖的蜂蜜水，不仅口感甜美，还能快速补充经过一夜睡眠流失的能量和水分，让身体从清晨开始就得到温柔的唤醒。蜂蜜最广为人知的功效之一便是润肺止咳。无论是在民间偏方还是临床研究中，蜂蜜止咳的效果都获得了高度评价。许多人的童年记忆里，妈妈一旦听见我们喉咙不舒服、咳嗽不停，总会端来一杯温热的蜂蜜水或者蜂蜜萝卜汁，让我们一小口一小口的喝下。甜丝丝的蜂蜜缓缓滑过喉咙，我们立刻就能感受到嗓子被滋润，干痒的刺激减轻了。现代医学研究也证实了这一点，蜂蜜可以在咽喉部形成保护膜，减轻炎症和刺激，同时它所含的抗菌物质能对抗引发感染的病菌。有研究发现，睡前服用适量蜂蜜能有效缓解夜间咳嗽，甚至在某些对照试验中，蜂蜜的止咳效果不亚于药房贩售的止咳糖浆。难怪在许多国家，蜂蜜被当作天然的止咳良药，尤其适合儿童和不宜服用强效药物的人士。由此可见，蜂蜜对于缓解咳嗽和喉咙发炎有着相当神奇的作用。除了对抗咳嗽，蜂蜜在抗发炎方面的才能也不容小觑。当今许多慢性疾病，如关节炎、心血管疾病等，
的元凶之一正是体内慢性发炎反应，而蜂蜜富含的抗氧化物质和酵素恰恰能帮助减轻这种炎症。科学家们发现，蜂蜜中的多酚等成分能降低体内引发发炎的自由基水准，并且具有一定的抗菌效力，这使得蜂蜜成为天然的消炎药。在临床上，医生甚至运用蜂蜜来帮助伤口愈合，例如在伤口上涂抹蜂蜜可以减少感染，加速组织修复。这背后也是因为蜂蜜能抑制细菌，并减轻局部的发炎肿胀。由此可见，小小一勺蜂蜜蕴藏着对抗炎症的大能量。说完蜂蜜，我们再来介绍这杯神奇饮品的另一个关键成分是什么呢？这里所说的这个指的正是一种常见却容易被我们忽略的香料肉桂。没错，就是经常出现在肉桂卷和苹果派中的那股芬芳香料，也是中医药里大名鼎鼎的桂皮。也许你会疑惑，一种甜点调味料怎会有如此强大的药用价值？其实肉桂在人类历史上的地位一点也不亚于蜂蜜。早在几千年前，古人就把肉桂当作宝贵的香料和药材。在古代埃及，肉桂是供奉神明和防腐的重要材料。在中医典籍中，肉桂更是被奉为温补驱寒的药。中医常用肉桂入药，认为它味辛甘，性大热，能温中补阳，散寒止痛，活血通脉。通俗的说，肉桂能够温暖我们的身体，驱除内部的寒气，缓解因受寒引起的疼痛不适，还可以促进血液循环。难怪在寒冷的冬天，古人喜欢用桂皮煮水或泡茶来御寒保暖。那扑鼻的桂香不仅暖胃，更暖心。现代科学也在逐步揭开肉桂的神奇面纱。研究显示，肉桂中含有一种主要的活性成分，叫做桂皮醛，也就是那诱人香气的来源。它具有强大的抗氧化和抗发炎作用。科学家在细胞和动物实验中观察到，桂皮提取物能够降低炎症指标，抑制某些有害菌的生长，说明肉桂不仅气味芬芳，还真正具备对抗炎症和感染的潜力。此外，肉桂对代谢健康的益处也引起了医学界的兴趣。曾有加拿大的研究结果显示，每日服用约2克肉桂可以扩张血管，降低血压。另一项美国的试验指出，肉桂有助于降低第2型糖尿病患者的血糖值和坏胆固醇，改善肥胖和代谢症候群。由于肉桂能提高细胞对胰岛素的敏感度，帮助血糖更平稳地进入细胞，因此能在一定程度上缓解血糖的大幅波动。血糖稳定了，我们白天精力更充沛，晚上也不容易因为血糖骤降而突然感到饥饿难耐，这对睡眠也是一种间接的帮助。更妙的是，一些研究还发现肉桂对神经系统可能有益处。有科学家在实验中观察到，肉桂的成分对预防帕金森氏症和阿兹海默症等退行性神经疾病有潜在作用。当然，这些发现目前还在进一步研究中，但足以说明肉桂的保健价值绝不只是民间传说而已。在历史上，肉桂曾经是极为珍贵的香料。中世纪时，欧洲人为了藏这来自东方的神秘香料，不惜远航开辟新航路。传说中国的郑和下西洋带回的奇珍异宝中就包括肉桂。在古罗马，肉桂一度被视为比黄金还昂贵的奢侈品，只有皇室和富人才享用得起。可见古人对肉桂的推崇到了何种程度。这不仅因为它芬芳迷人，更意味着人们早已发现肉桂的不凡价值，或许正是它在医药和健康上的效用，让这片树皮身价倍增。其实不仅在中医药典中，在世界其他古老医学体系里，蜂蜜和肉桂的组合也早有踪迹可循。古印度的阿育吠陀医学称蜂蜜为百药之首，常用蜂蜜调和草药，增强药效。而肉桂在阿育吠陀中被用来温暖身体，治疗咳嗽和消化不良。在中东地区的传统疗法中，人们喜欢将蜂蜜混合各种香料，用于舒缓喉咙痛或涂抹在伤口上，防止感染。在西方中世纪的草药书籍里，也有蜂蜜拌肉桂治疗小病痛的偏方记载。可见无论东方还是西方，各种文化都不约而同地发现了蜂蜜与肉桂搭配的妙处。这种跨越时空的巧合，更让人对它们的功效增添了几分信心。说到这里，您大概已经猜到了，
当甜蜜的蜂蜜遇上温热的肉桂，会碰撞出怎样的火花呢？一个润燥解毒，一个温阳散寒，两者结合可谓相得益彰，取长补短。蜂蜜能调和百药，在中医配方中常被用来引导诸药，减轻刺激，而肉桂辛香走窜，能帮助驱散体内的寒邪，疏通经脉。把蜂蜜和肉桂放在一起，就好比一对默契十足的拍档。蜂蜜的柔润中和了肉桂的辛辣，减少对胃肠的刺激，同时携带着肉桂的有效成分更顺利地被身体吸收，而肉桂的加入又为蜂蜜增添了强劲的抗炎和促循环功效。难怪有人形容蜂蜜加肉桂是1+1大于2的黄金组合。接下来我们就深入看看这杯蜂蜜肉桂水到底如何造福健康，在发炎、咳嗽、失眠这3大困扰上发挥它神奇的作用。现代人的生活方式常常让我们的身体处于一种慢性发炎的状态，熬夜、压力大、高油高糖的饮食习惯，这些因素都可能在体内引发细微而持续的炎症反应。短期的发炎是免疫系统对抗伤害的武器，但长期的慢性发炎却会像阴火一样灼烧着我们的健康，导致关节疼痛、肌肉酸痛，甚至增加某些慢性疾病的风险。因此，很多人开始寻找安全天然的抗发炎方法，而蜂蜜加肉桂的组合可说是对症下药。前面提到，蜂蜜本身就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质，可以清除体内促炎的自由基，又有温和的抗菌特性，能够降低身体的发炎负荷。肉桂更是以强大的抗发炎作用闻名，其所含的桂皮醛能抑制引发疼痛和肿胀的发炎介质，降低体内发炎酶的活性。有一个广为流传的故事，生动地展现了蜂蜜、肉桂在缓解炎症方面的潜力。据说20世纪末，哥本哈根大学医院曾做过一项有趣的临床试验，医生让关节炎患者每天早晨空腹喝一杯温水，里面加入2大匙蜂蜜和1小匙肉桂粉。结果短短1周左右，许多患者反映关节的僵硬和疼痛有所减轻，甚至原本走路困难的人也觉得步履比以前轻快了一些。1个月后，多数关节炎患者的症状都有明显改善。这个结果听起来令人惊喜，却不意外，因为蜂蜜和肉桂本来就各有抗炎止痛的功效，联手出击更能有效减轻关节肿胀和疼痛。当然，每个人的情况不同，蜂蜜肉桂水并不能取代医生的治疗，但作为日常保健饮品，它确实有望在不知不觉中帮我们减轻体内那场隐形的炎症之火。不仅是关节炎，从肌肉酸痛到肠胃发炎，许多人发现经常饮用蜂蜜肉桂水后，身体一些慢性的疼痛与不适感也有所缓解。可以这么说，每一杯暖暖的蜂蜜肉桂水下肚，都像是在体内浇灌了一盆温和的灭火剂。日积月累，体内炎症的火苗便不再肆意蔓延。如果你曾被夜里的咳嗽折磨得难以成眠，那么蜂蜜加肉桂这对拍档可能就是你的救星。前面我们提到，蜂蜜水是经典的止咳偏方。当我们在蜂蜜水里撒入一抹香香的肉桂粉，止咳的威力可就更上一层楼了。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肉桂本身具有温中散寒的作用，中医常用它来治疗因受寒引起的咳嗽、气喘。试想，在寒冷的季节感冒咳嗽时，喝下一杯热腾腾的蜂蜜肉桂水，肉桂温热的性质能帮助驱散体内的寒气，促进血液循环，使潜伏在气管支气管中的寒痰松动排出。同时，肉桂的抗菌、抗病毒成分也许还能直接对付引起呼吸道感染的那些病原体。蜂蜜则像一层温柔的保护膜，附着在我们受刺激的咽喉上，减轻干燥和发痒的不适，并透过甜味刺激唾液分泌，充分滋润喉咙。两相配合，可谓内外夹击。一方面从根本上温暖身体，赶走寒邪；另一方面在局部舒缓镇定，减少咳嗽反射。许多亲身尝试过蜂蜜肉桂的人都分享过类似的经验。当感冒初起，喉咙发痒或夜里干咳不止时，来一杯温热的蜂蜜肉桂饮，喉咙会明显感觉舒适，咳嗽的频率和强度也降低了。有些朋友连续喝上2-3天，困扰许久的慢性咳嗽竟然大为好转，甚至痊愈。他们笑称这是喝出来的止咳良药。从科学角度看，这并非什么魔幻现象，
而是有迹可循的。蜂蜜对缓解咳嗽特别有效，已被临床研究证实。再加上肉桂提供的多重助力，包括温热作用、杀菌效果以及提升免疫等效用，两者联合作用，自然能更快地赶走恼人的咳嗽。除了咳嗽以外，蜂蜜肉桂对一般感冒的其他症状也有帮助，比如鼻塞、喉咙痛这类上呼吸道不适，肉桂的芳香油成分可以帮助通畅鼻腔，减轻鼻塞，而蜂蜜则能缓解喉咙疼痛。难怪有人说蜂蜜加肉桂简直就是天然的感冒鸡尾酒。当然，这杯鸡尾酒没有酒精，只有甜蜜与芬芳，以及满满的健康能量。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蜂蜜加肉桂这个组合对改善睡眠也有出人意料的效果。我们平常提到蜂蜜，会想到甜甜的能量，提到肉桂，会联想到辛香的刺激，似乎都和助眠不太搭边。然而，不起眼处见功夫，蜂蜜和肉桂联手，却能从多方面为睡眠保驾护航。首先，蜂蜜其实是古老的安眠偏方之一，很多人在睡前喝一杯温牛奶时会加点蜂蜜，据说可以更快入睡。这背后有一定的科学道理。蜂蜜的糖分能适度刺激胰岛素分泌，帮助色氨酸进入大脑，转化为血清素和褪黑激素这两种物质，会让我们感到放松和困倦。因此，一点点蜂蜜能够协助我们在夜晚放松神经，不至于因为饥饿或血糖波动在半夜惊醒。而肉桂在这方面的贡献同样不可忽视。日本自然医学医师石原新菜就曾特别推荐失眠的人在睡前喝蜂蜜肉桂水，理由是肉桂有助于放松身心。肉桂的香味本身具有舒缓情绪的作用，有点类似芳香疗法中的天然镇定剂。同时，肉桂能促进末梢血液循环，让手脚在夜里保持温暖，不再冰冷。想象一下，当你上床入睡时，全身血脉舒展，四肢暖烘烘的，那种放松舒适的感觉，自然更容易引来睡意。对于那些因手脚冰凉或紧张焦虑而难以入睡的人，一杯温润的蜂蜜肉桂饮就仿佛在体内点燃了一小团暖火，慢慢驱散了压力与寒意，帮助你更快进入梦乡。睡眠的改善往往不是立即发生的，而是随着时间逐渐呈现。有人分享自己的经历，连续数周每天早晨饮用蜂蜜肉桂水，起初可能只是为了其他健康益处，但一段时间后却惊喜地发现自己夜晚的睡眠品质提高了。过去经常半夜醒来，翻来覆去难以再次入睡的情况减少了，清晨起来精神也更加饱满。这或许是因为蜂蜜肉桂饮在白天为身体提供了抗氧化和调节血糖的作用，减少了日间身体的紧绷和压力状态，加之长期下来体内炎症降低，呼吸道更通畅，整体健康状况改善后，睡眠自然水到渠成地变好。当然，如果想更直接地利用它来助眠，不妨在睡前1小时也喝上半杯温热的蜂蜜肉桂水，为夜晚的宁静做好准备。毕竟，良好的睡眠是最重要的恢复良药，而蜂蜜和肉桂正是那默默协助我们入眠的好帮手。先说说大家都关心的体重管理。许多爱美人士发现，蜂蜜肉桂水在减重道路上能起到潜移默化的辅助作用。有人尝试每天早晨空腹和晚上睡前各饮用一杯蜂蜜加肉桂温水，惊喜地发现，即使饮食没有特别改变，几周下来体重也出现了缓缓下降的趋势。这或许归功于肉桂对血糖的调节效果。肉桂有助于提高细胞对胰岛素的敏感度，让餐后血糖不至于飙升过快，减少过多糖分转化为脂肪囤积的机会。同时，血糖稳定也意味着不容易突然感到饥饿，能避免暴饮暴食的状况。蜂蜜虽然本身含糖，但以它取代精制糖作为天然的甜味剂反而有益。它满足了我们对甜食的渴望，却比吃蛋糕、喝奶茶这类高热量食物健康得多。在蜂蜜的甜味抚慰下，人们对其他零食的欲望降低，自然更容易控制总热量的摄入。不仅如此，科学研究指出，规律摄取蜂蜜和肉桂，还可能提高体内一种名为脂联素的荷尔蒙水平。脂联素能促进脂肪分解，增加肌肉对能量的利用，并减少炎症。也就是说，它对预防肥胖和代谢失调有多重益处。另外，蜂蜜肉桂水对肠胃也有温和调理作用，
清晨空腹饮用可以促进肠道蠕动，帮助排出宿便；饭前适量饮用则能减轻胃酸过多和消化不良的情况。许多人发现，自从养成喝蜂蜜肉桂水的习惯后，胃口变好了，便秘的困扰也减轻了，整个代谢循环因此更加顺畅。当然，要真正达到明显的减肥效果，合理饮食和运动仍是关键，但以蜂蜜肉桂水取代高糖饮料作为日常饮品，无疑是朝健康体态迈出的一大步。再来，免疫力也是健康的根基之一。长期饮用蜂蜜肉桂水有助于提升我们身体对抗疾病的防御力。蜂蜜富含多种抗氧化物质和酵素，能够增强免疫细胞的活性。肉桂则具备抗菌抗病毒的特性，帮助身体抵御外来病原的入侵。有研究发现，蜂蜜中的某些成分对流感病毒有抑制作用，而肉桂对常见的幽门螺杆菌、念珠菌等细菌和真菌也有一定的杀灭效果。经常感冒的人，如果养成每天喝蜂蜜肉桂水的习惯，可能会发现自己不那么容易生病了。特别是在流感季节，早上空腹来一杯蜂蜜肉桂水，不仅补充水分与营养，还像是在给免疫系统加上一层保护膜。古人没有现代免疫学的概念，但他们凭经验知道，蜂蜜能补中益气，肉桂能驱风散寒，这说的其实就是强化身体抵抗力。如今我们能从科学角度理解其中道理，因此不妨善加利用这杯美味饮品，帮助自己少生病、不生病。最后，在对抗疲劳、提升精力方面，蜂蜜加肉桂的表现同样值得一提。我们都知道，下午时分人容易犯困，精神下滑，很多人会习惯性的抓一杯咖啡或含糖饮料来提神，但咖啡因可能让人紧张不安，过量的精制糖又会带来血糖、过山车般的大起大落，反而导致更深的疲惫。相比之下，一杯温暖的蜂蜜肉桂水是更健康的选择。蜂蜜中的天然糖分经过水分稀释后，被身体缓慢吸收，提供持续稳定的能量，不会像吃甜点那样让血糖一下子冲高又很快掉下。肉桂促进血液循环，帮助更多氧气和养分送达全身，让大脑也跟着清醒起来。如果午后犯困，不妨喝点蜂蜜肉桂水，再配合深呼吸几次，你可能会发现疲倦感逐渐消散，重新焕发精神。有位研究者曾分享一个有趣的观察，下午3点左右喝蜂蜜肉桂水，1周下来，参与试验的老年人觉得活力明显提升，关节灵活度也变好了，仿佛身体被重新启动了一样。可见，蜂蜜加肉桂不仅能改善身体的内在问题，还能及时补充我们一天中的精力缺口。对于经常感到劳累的人来说，这或许是比功能饮料更加的天然提神选择。此外，长期饮用蜂蜜肉桂水还有一个意想不到的收获，它可以让皮肤变得更加健康有光泽。这是因为蜂蜜和肉桂都富含抗氧化物质，能减少体内自由基对皮肤的伤害，降低痘痘和肌肤发炎的几率。另外，蜂蜜的滋润作用还能帮助改善体质的干燥状态，配合肉桂促进循环与排毒的效果，一起从内而外调养身体。许多人在坚持喝了几个月蜂蜜肉桂水后，惊喜地发现自己的肤质变好了，脸上的暗沉减退，气色红润起来，甚至连恼人的青春痘都不那么容易冒出了。可见，这杯甜蜜的饮品在滋养我们身体的同时，也在默默守护着我们的外在美丽。谈了这么多，或许你已经迫不及待想尝试这个神奇的蜂蜜加肉桂配方了吧？别急，我们最后再来说说它的具体制作方法和一些贴心的小提醒。其实，准备这杯健康饮料非常简单，取一杯约40至50摄氏度的温开水，切记水温不要太烫，以免破坏蜂蜜中宝贵的酵素和维生素。接着加入1大匙纯天然的蜂蜜，然后再加入大约半小时的肉桂粉，搅拌均匀，静置半分钟，让肉桂的香气充分散发，同时也稍稍降温，免得喝的时候太烫。然后就可以慢慢品尝了，轻轻啜一口，甜中带着微辛的特殊风味在口中化开，仿佛平凡的白开水一下子有了灵魂，既暖胃又暖心。如果直接加肉桂粉让你觉得口感有些颗粒感，可以先用少量热水把肉桂粉调成糊状，再混入蜂蜜水，或者干脆先把肉桂粉和蜂蜜搅拌均匀，涂在全麦面包上当早餐吃。
再配一杯温开水送下肚，效果也是一样的哦。有些创意的朋友还喜欢在蜂蜜肉桂水中挤几滴柠檬汁来增添清新感，或者加一片生姜煮成姜蜜桂茶。其实这些都可以按照个人口味调整，只要大方向是蜂蜜加肉桂这对黄金组合，你就已经抓住了养生的要诀。不过在享用这份大自然恩赐的同时，我们也要记住适量与因人而异的重要性。首先，蜂蜜虽好，但毕竟含有不少天然糖分，如果你有血糖偏高或糖尿病方面的困扰，饮用时务必要控制量，或者先征询医生的建议。还有一点切记，1岁以下的婴儿不可食用蜂蜜，因为蜂蜜中可能含有肉毒杆菌的孢子，婴儿肠道防御机制尚未发育完全，摄入后有罹患肉毒中毒的风险。除此之外，肉桂虽然是温补佳品，但一次也不宜摄取过多，尤其是市售肉桂粉多半属于桂皮品种，也就是常见的中国肉桂，其中含有一种名为香豆素的物质，过量摄入可能对肝脏造成负担。所以一般来说，每天肉桂粉的用量以不超过2到4克为宜，相当于约半到1小匙。如果您正在怀孕或有特殊疾病，在尝试任何新的食疗偏方前，也最好先咨询专业医生的意见，确保安全。另外，如果打算长期每天饮用，建议选择香豆素含量较低的西兰肉桂，也称为真肉桂，来取代一般的桂皮，这样更为安全安心。说到底，蜂蜜加肉桂这杯小小的饮品并不是什么灵丹妙药，却胜似灵丹妙药。它集合了2种天然食材的双重优势，用最简单的方式帮助我们改善健康。也许它不能让所有疾病瞬间消失，其实某些夸大的传言甚至声称蜂蜜、肉桂能治愈癌症等重病，这当然缺乏科学证据，我们也无需神化这对组合。但长期坚持，潜移默化中您或许会发现，早晨那杯甜甜暖暖的蜂蜜肉桂水带给您的不仅是味蕾的满足，更有一整天的轻盈与舒畅。体内的炎症减少了，关节灵活了，咳嗽少了，呼吸顺畅了，夜里也睡得更好了。这些变化看似微小，却在日积月累中累积成健康的大转变。古人云，药补不如食补，善用天然食物的力量滋养身心，往往事半功倍。蜂蜜和肉桂正是这样的天然搭档，一个是勤劳小蜜蜂酿造的精华，一个是大地孕育的芬芳树皮，两者携手为我们奉上一杯香甜而温暖的生命之水。明天清晨，不妨也为自己冲调一杯蜂蜜肉桂水吧，在空腹时慢慢喝下这杯温润的甜饮，感受它滑入胃中时带来的舒适和平和。也许在不久的将来，您就会亲身体会到它带来的种种益处。慢性发炎不再困扰，烦人的咳嗽成为过去，夜晚辗转反侧的次数减少了。这杯由蜂蜜和肉桂联手打造的奇妙饮品，正在默默地为您的健康保驾护航。从今天开始，就让我们用一杯甜蜜又芳香的清晨之饮，为自己开启元气满满的一天，迎接更加健康有活力的美好生活吧。